正在热播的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已经接近尾声，不过小高潮也一个接一个的来。剧中饰演凤九的迪丽热巴想要去三生石上刻下东华帝君的名字，却发现自己将和文昌帝君有姻缘。不过三生石上的其他 CP 也曝光了，夜华白浅、程玉莲宋、薛平贵、王宝钏、李隆基、杨玉环、范蠡西施、后羿嫦娥、贾宝玉、林黛玉、陆游、唐婉、司马相如、卓文君、梁山伯、祝英台、吴三桂、陈圆圆。网友表示，其中有不少 CP 是不得善终的，还集体喊话快把三生石丢下诛仙台。